饭了，一个卤的猪头肉，一个青菜，里面是那个排骨汤，海哥今天晚上下早班买回来的排骨玉米。我的。洗手了没有？这是我的。哇，买给弟弟写字的啊。今天晚上这一盘，2个孩子都不要吃了，已经吃了咳嗽了。今天晚上喝了排骨汤哦，爸爸买回来的哦。赶紧吃啊！这个拿那个瓢来打菜啊，那打点汤来喝。你拿。这么早回来呀？是啊。你今天不加班呀？不加班才回那么早呀。赶紧吃饭吧。多好吃的哦。咳了几次5、6次啊。今天咳了5、6次，是不是就觉得喉咙痒痒的？总是有痰还是有口水？痰。又像之前一样，就咳一下，然后还是像以前一样拼命的咳，就咳一下就过了，清嗓子一样的那种啊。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就是总是觉得喉咙痒痒的，然后就忍不住要清一下，这样子啊？有没有这样子？喉咙痛吗？不痛就是痒。这中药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吃啊。这是之前在那个医院开的，后面吃完之后我又回医院拿了一次，放有大概7、8天这样子，停了7、8天这样子哦，好没有多久，哦，好烦呐，就怕什么来什么。就这个药刚刚停个7、8天，可能10天都没有到，就我见他没怎么咳了，然后就不给他吃这个中药了。结果呢，就这一段时间就频繁的吃这个猪头肉。今天晚上海哥也是狠狠说了我一顿。之前第一次吃这个猪头肉的话，很多人就在视频底下就评论过，小孩子。就吃这个东西太油腻，什么什么不好。然后呢，还有人说这个猪头肉的话，它是发物，就吃了之后会怎么的。我就一直没有放在心理上，就觉得，以前也是经常吃，也没觉得有什么呀。然后这一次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吃这个，但是我感觉应该是吧，要不然它也没有任何感冒症状，喉咙也不痛。然后呢，又没有什么不舒服的，就是咳，一天呢就咳个5、6次，就让我很烦躁，因为他老是这样子，就好的不彻底那种，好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又因为饮食不当，又开始咳了，感觉有些钱还是省不了的，真的是越省越见鬼。我们这里的衣服都要成灾了，好不容易出一点点的太阳又下雨，今天的衣服都不干，然后上面全部都挂满了，还要下10天8天的雨呀。每年的这个季节都是很烦的，就下雨还是下雨。然后这个天气的话，小孩子也是很容易生病的，特别。龙，你又开始摆摊了啊！你怎么玩的？等一下你要收回去啊！我把虫子给抓了。你别搞得到处都是啊！我收拾不赢的啊！丽娜。好啦，可以喝啦，这个，哥哥。
嗯，很烫吗？烫就吹一下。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兴趣啊？嗯，是不是因为我没给你看电视，你无聊？不是啊，嗯，肯定的，那我不无聊吗？那无聊，睡呀、早点冲凉，早点睡呀、你除了喜欢这个，还有没有别的？没有了。嗯？就喜欢这个啊？那画画有感不感兴趣？嗯？喜不喜欢画画？不喜欢，无聊要命。你写这个不费脑子吗？写一篇要多久10分钟左右啊。 ？10分钟写一篇。嗯。大家看到了没有？第一篇《战国论》，自己写的。怎么现在的兴趣爱好变成这个样子了？然后第二篇《南国被灭》。真是不可思议啊！他竟然也对文字特别感兴趣。